就是酱油加沙茶，对。这句话我也没听过。落地灯，桌上落地灯。我把那酵素都提前喝了。啊，我酵素还没吃。没见没见。我中午饭关键没吃。那就没事。对。再开我。昨天我跟那小迪搬家，人家没消息。嘿，真稀奇。我今天中午特鸡贼的跟那个谁。咱直接拍火锅就行，到现在没吃。啥？啥？直接不用了。开始吃。我这头疼的。吃了吗？我的海潮爸爸父亲节快乐，从小到大就吃海潮爸爸做的面，长到特别开心特别幸福。还有灵爸在外面工作要注意身体，女儿挂念你哦。也祝全天下的父亲父亲节快乐，希望大家有空就陪陪自己的爸爸。大家好，我是宋威龙，也是凌霄，祝你和李爸父亲节快乐，也祝全天下的爸爸节日快乐，大家记得抽空多陪陪爸爸。大家好，我是张新成，也是贺子秋爸。你做的糖醋排骨加上我做的甜品肯定是甜上加甜。还有灵爸，祝你们父亲节快乐，同时呢也祝全天下所有的爸爸们节日快乐，希望大家有空多陪陪爸爸。